错误，开始清楚人生的模糊。岁月匆匆忙忙碌碌，不懂珍惜眼前的事物。爱情里有苦有甜蜜，悲伤有欢喜，生活里有你鼓励，温情有心底。嘿嘿，不知不觉又想到你，多么想你，背面想你，一切的不快乐就让它过去。想念，永远想念我们不变的情缘，布满人间。一个美丽惊喜的错误，开始清楚人生的模糊。路上多少风雨无数，还有多少需要回顾，还有多少需要回顾。你以为躲在里面我就找不到你了吗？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你要找的那条游泳裤啊！你少废话，你给我上来！不，我死都不上来的，都不上。啊，你喜欢在里边是吗？好啊。你想干嘛？爬呀！不要剪，不要剪！快点啊！不要，求求你不要！死伟哥，臭伟哥，你为什么要这样陷害我啊？这里的空气好像不太一样哦。哦。哎，我会不会这么一跌，就回去了90年代呢？有没有可能啊？糟糕，看来我回不了90年代，但是我跌进了比60年代更可怕的地狱。如果你喜欢风平浪静的生活，那我不适合你，因为我不是这种人。但是如果你追求的是惊涛骇浪的生活，那我们就可以一起同行了。游泳裤，你说什么就什么吧。那好，我们就一起同行吧。不过老是惊涛骇浪也不好，又很容易晕船的。来，迟早有一天，我会带你去一个属于我们2个人的地方。脏啦！没看见我只有2只手啊！哎呦，走，快去照顾客人嘛。哎呦，歪楼啊！我不会说的，陶天妞你自己去吧。我也不会呀，阿福跑到哪里去？陶天妞，让我来。行了，看我的。卤水鸭啊，家常豆腐，冬瓜根。Honey, I love you 啊！Honey, I love you. I love you too. 哇！不要乱来啊！我会功夫的。是他说他爱我的。啊！我会讲华语的。你怎么搞的？看到男人就叫人家爱你？我没有啊，我只是说谢谢而已啊。哎呦，要死了！一看见男人就说你爱他，我真的没有啊，是有过教我的。阿富，哎呦，他的话一相信。姨妈，你叫我啊？什么事啊，姨妈啊？欧安曼，要死啊！什么事啊？
你记不记得你跟我说 Honey, I love you。我害死你了！3天不准你跟我说话。阿南，阿富，你去哪里啊？你一上找了你老半天了。这回啊，不是3天3夜不说话，是会被讨给骂3天3夜。多事。我还要等多久？等啊！燒雞肉，我自細中意食。燒魚汁，好過食原隻。这唱歌很难听啊！要是你自己說可以當歌星的，大猩猩啊，差不多。哎，表哥，一个碟子。来了。给他按章了。反正他炒的菜不见得好吃啊。你看衰我啊！是松活不在了，这个位置我淡定了。你不要好亮，我炒的菜肯定比你好啊。炒菜有什么好？这个也要蒸。那你有书又不讀，又來這裡當廚師？我来这里的目的是为了福满肉之花赛满啊！谁叫我比你好看，既 handsome 又有天分，一来到这里就当了三厨。要不是我爸不给我机会啊，这三厨哪轮到你啊？對啊，怎麼說你也是這裡的大師兄？反正师傅不在，我这个三厨才是最大的，让你炒。来，走开，看我的！不过先想好啊，那些碗碟是不帮你洗的哦。哎，阿满说他3天不跟我说话，看来明天我又可以约那个车场青蛙出去。谁让你站这个位置的？好浪费呀！不過呢，便宜我的那些豬。等一下，给我再炒过，倒掉的菜由你的薪水扣。阿爸，给我洗碗去。你的嘴好臭啊！要收水是吗？到后巷去呀！都是你啊！口气是小，最惨的是要重新炒过。你小声一点啊！你让我听嘛！又给你把怄气啊！好吧，我问你，除了阿爸，你还有没有其他男人？切，别乱说！你那是那种乱七八糟的女人吗？不然我怎么觉得我不是阿爸亲生的？笨孩子啊，怎么说这种话？我满楼是阿爸，对不对？那以后我就是继承人了。你是皇家唯一的子孙，当然是你继承啦。那为什么每次我要学炒菜，他不肯让我学的？原来是为了这件事情啊！他不让我学炒菜，我以后怎么有能力继承福满楼呢？哎呦，你又不是不知道你自己的鼻子敏感呐、你爸不是不要教你，只是你闻到酸辣的味道就会打喷嚏。我们自己家人无所谓，可是客人呐、一定会投诉的嘛。你爸是希望你好好读书，将来做个老板。厨房的事情啊，他不用你去做。可是好了，来，哎，那别不开心了，跟朋友去喝茶听音乐。好了，你是不教我的。哎呦，哎呀，惨了！哎，有钱买新的。叫 Jumbo。谢谢歌台之花兰兰小姐为我们带来的这首说不出的快活。紧接着下来，让我们邀请享誉东南亚的魔术师汪虾先生表演精彩的魔术。喂，魔术有什么好看？我们要看歌台之花。我都被做了，哎，回家睡觉啊！别
变花变草，雕虫小技我也会变啊。对，要变女人呐。进去了。是什么东西？可爱的小白兔。哎呀，变兔子有什么好看？变兔女郎还差不多。好，谢谢台下的观众这么热烈的反应。接下来呢，我想请一位朋友上台来跟我一起配合表演魔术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。就这位先生吧，这位先生。酸了，看。这位先生，麻烦你帮我点燃这根蜡烛好吗？好。麻烦你帮我吹熄它好吗？那就送给女朋友吧。对了，这位先生，不好意思，刚刚忘了，请问您贵姓啊？姓严。哦，这位先生原来是阎罗王的亲戚呀。是严肃的严。哦，原来是加油炒菜用的盐。不然的话，为什么你将会加油添醋呢？还有。严先生，不好意思，请问你现在几点？手表呢？手表。我忘了，不晓得是不是这个时间啊？是我的手表。还给我。好，还你就还你，不要急。严先生，不好意思，再问你一个问题，请问您有没有吸烟呢？没有啊。那不晓得你有没有试过从鼻孔里面吸烟呢？不要动！耳朵跑出来了。严先生，你又忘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什么东西啊？嘿呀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呀？我的内裤。幸亏还在，不好意思，我忘了，这样小的 size 怎么适合他呢？岂有此理！敢玩我，还没死过！是你啊？哦，迪亚，刚刚跟你开个玩笑，不要介意，千万不要放在心上。哦，开玩笑啊！哇！喂，你做梦啊？开玩笑而已咯。迪亚，做让阿嘎就好，不要这么小气，可以吗？阿嘎就好，刚扣喽。你怎么样？所以说做人不要挑剔，阿嘎就好。哎呀！喂！你做梦啊？没事吧？救我！哎呦，怎么样？我有姑的，给人家气，我就杀气，不接是下气啊！是不是真的？要什么？吃药。哦，在哪里？不要乱摸啊！我在家里呀。你家在哪里？我帮你去拿。来不及了，被我回家。被你喉咙都喊破了，办法也想尽了，就是上不去啊！你不要整天舔我了，你想想办法好不好？我告诉你，你相不相信我把你宰了来吃？
放心啦，我都不吃狗肉的。啊？行。你有黑菇就不要吃的这么胖嘛！哎呀，有人，哎，对，黑菇不能胖嘛！哎呀，是没有规定，你就快压断我的腰了。哇，弟啊，你怎么越来越重啊？你不想被我就说，嫌我重嫌我胖的，快点走！哎呀，你说话很有气力哦。你，哎呀，我这么辛苦，你还丢我下来？我被你来辛苦啊！你会有报应的。你这么坏啊，摔扁你的屁股才是报应啊！别得意啊，下一个就轮到你屁股开花了。我屁股开花好过你啊，吃的这么肥啊，地上有花都被你压扁了。我压扁花好过你口花花。你这个人是不是狗嘴两象呀？到底在哪一边嘛？你还嘛？这个超不管在哪一边，都是在上面嘛。看我在台上出丑。救命啊！你。很惨的，轮到你叫了好不好？我听说这里附近刚刚有一个女人被跳井自杀呀，我也听过，还是同意的。就是这个井啊！我这是鬼啊！那还等什么？跑了！再等等我啊！哎呀，我扭伤了脚啊！哎呀，你这个臭老板，这个时候你还想骗我背你？真的！曹和尚在哪里？救我！伤，我脚软了。阿满，满，怎么还在生我的气啊？哈，哎，再过1分钟就是72个小时了。阿满，阿满，别这样嘛，起码现在你知道我爱你英文怎么念了，对不对啊？你还说啊？你终于开口说话了，你生气的样子真的很标的虎啊！虎啊？你讲我是母老虎？啊，没有，我是说你很美，你很美。为了表示我的歉意，我决定让你背后写几个字了啊！转过去。别动嘛！很痒吗？我也知道痒嘛。好了，歉意，应就是少你。哎，岳有空，你下流了！什么下流？我是说索尼吗？啊！嘿，你开了我一个玩笑，你还说要手。嗨，接到了。嘿，打不中，打看呐！我才可以不理你。嘿，阿满，稍。阿满，叫厨房快点，才几桌人，不要让人家等。快点！我们现在越来越少啊。是吗？梅香油菜。啊。我看一看，哎呀，果然少了很多，难怪客人不高兴哦。干嘛？客人投诉啊，说菜越来越少了。来，虾菜几只啊？不知道啊。
那就找找看啊，看有没有掉在地上啊，或者说有没有人看着偷去啊？师母不用找刚才我拿材料的时候呢，我拿少了。是你？对不起都是我不好。我剥虾的时候不小心虾掉在地上，我就把它给丢掉。哎呦，虾很贵的，你不能把它捡起来洗洗再炒嘛。哎，我一定会告诉你师傅，叫他好好的罚你，扣你的工钱。喂，我这。姐姐做板栗真好，我想让浩洋做板栗，给人捧菜。不行，姐姐说过的，你们要去读书啊。没钱就算长得再高，走到哪里都会比别人矮，会变成缩头乌龟。吃吧吃吧，妈，你吃多一点肉啊，补补身体。陶给妞真好啊，老让你带这么多吃的东西来。啊？反正客人会吃剩的，陶给妞会丢掉，浪费啊。你不是要留给他的吧？他最爱吃鸡肉的。哼，不只是你瞎了眼，连我也瞎了眼啊！你又怎么了？以为给他钱他就不会打这个的主意啊？哼，如果他敢动你这个主意啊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不会了不会了，他说过总要留个儿子传宗接代。他每次都是这样说的，这次是真的啦。为什么你那么怕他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嘛。哎，对了，你和游泳裤怎么样了哈？别提他了。游泳裤这个人很好的，家里又有钱。我看得出他很喜欢你。哎，妈，你又说到哪去了？女孩子嘛，总是脸皮薄了一点。我总希望你早点找个婆家嫁出去，不然你老待在家里，整天的碰到阿福，我真替你担心。他敢对我怎么样，我给他2粒。哎，算了，自己留一点就是啊。什么啊？师傅说只要把美丽盐炒到金黄色就算成功了。他骗人的。那炒得好的话呢，能够使材料煮得恰到好处的。我好像闻到番薯味。是我在盐底下放上番薯的，能够加重重量。这样番薯不是烂成一团了吗？不会的炒得好的话呢，是不会的。哇，很香啊！哎，小心！喂，你怎么那么笨，把手伸出来啊？我怕你烫伤嘛。快涂酱油，要不然会起泡的。来，忍一忍啊。塞满。干嘛这样看着我？有话你就说嘛。你知不知道我喜欢你？当然知道了，你对我这么好。看着我的眼睛。我在看着你的眼睛了。告诉我，你喜欢我。我喜欢你。哇！你干嘛这样看着我啊？没什么。
赛马。喂，你再叫我赛马，我就请你吃一桶赛。对不起啊。阿满啊，有话就直说嘛。你知不知道？知道什么啊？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啊，我知道了。你知道？你的手啊，快要起泡了嘛。我知道。呸！每次红桃妖都给你钓具了。我命带桃花吗？女人的心都给我射下来了。黑桃妖也给你，要不要？随便，我大小通吃。去，又来了。黑桃应该给他才对。对，他熟顾了，他走来走去1个多小时，他不累了啊？他的手是福满头之花帮他擦的，他哪会紧掉呢？做嘛？玩玩嘛。不要啦！不要受伤怎么办？不要，切，不玩就不玩，真是来了！真是的！小心！这就是我们福满楼的招牌菜。哇，阿爸，卖相很好看，一定很好吃的哦。阿南呢？这个他厕所什么？上厕所啊？哎呀，我在炒菜的时候，你们应该虚心的站在旁边学习。上厕所，真是懒人屎尿多。阿东啊，你去叫他出来。我怕我叫不出他。对，为什么？我们实话实说，那你就别生气，可不可以？说了。其实这二师兄根本就没来上班呢。为什么？他手弄伤了。什么？手弄伤了？哎呀，他简直是把我的话当耳边风啊！我说过了，一个厨师如果没有手啊，就好像人没有灵魂。厨师没有手，怎么可以煮出美味佳肴呢？既然他那么不爱惜自己的财产，你跟他说，福满楼不能留他了，叫他另谋高就。阿爸。阿郎，以后你有什么打算？只有走一步算一步。我姐呢去了州府帮人家接生，要是她回来知道这件事的无辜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。你怕什么嘛？浩烈帮人家接生赚很多钱的，你怕他养不起你吗？你还说风凉话你这是干什么嘛？我知道是我不对，是我不好。也不是啊，其实不关你们的事啊，都是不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不好。只因我平时看你太老实好欺负，所以我才会捉弄你的。我在你临走前呢，我是应该跟你 sorry。加上手那是小事啊，别这样说，哎呀，什么？我是说 say sorry。不要说，不是要说那个洋人犯华人ผิ。师傅，其实师傅你来的正好。整件事情呢，都是因为我是应该 sorry。干什么啊？越来越不像话，乱来啊！我这个给你的。阿爸，师傅，你的大恩大德，我一定会报答的。师傅，我爸的人真好。你在谢什么？你真的不明白我阿爸的意思啊？阿爸，师傅拿药酒给你呢，就是说等你伤好了之后，继续替他切3丝明白吗？师傅意思是叫我不要走。对呀，我真的不用走了，我大败了。你看今天的菜又剩下这么多，
哎，是啊是啊，福满楼是本钱大，不是生意好啊，买货样样要钱的。生意难做，钱也难赚，水呀电呐都需要付钱的，所以大家省着点用。哦，省着点儿。知道啦，老别扭。哎，阿南跑到哪里去了？吃得太饱，上厕所了。哎呀，懒人呐，就是屎尿多。哎呦，好别扭啊！你这条珍珠项链好像很贵的哦，还说没钱赚。就是了，这一条是我们皇家留下来的，哈啊，是我阿公留下来的。哎呀，我结婚的时候啊，我婆婆送给我的哈。是咩？我好像刚刚在金光斋看过啊。一定是你看错了吧？才怪！哎，不过哦，这条链还蛮漂亮的。好了好了，废话少说，赶快收拾收拾吧。快收拾收拾。如果你喜欢，我买，钱我有。你买给我，我就原谅你。好，我买。喂，你们干什么啊？说烧麦，我喜欢。你还没有吃够啊？今晚的歌台计划知道唱什么歌呢？哦，一起走天涯，家家哦。哪任务？什么事啊？啊？这个不难，大家兄弟一场，我们帮你讲出来。是啊，讲啊，什么事啊？真的啊？最近手头很紧。啊，对餐我请啊。哇，没有钱也得吃晚饭，也得住简饭，老板娘做怪我呀！哎呀，我有钱借给你。上厕所。什么事？省吃俭用的人就是你了。没有钱。这样吧，来，那阿婉他生我气，他说3个月不要跟我说话，我会死的耶。那真的这样讲？眼前有个机会，就是买到项链送给他，他就会原谅我了。你信吗？真的？你不可能见死不救的，对不对？别这样嘛，师兄啊！你要记得还。父母啊！来自花市场了。大家晚上好，今晚呢，我要唱这首歌《彩虹铃》，有哪位男士要上台跟我合唱？哎呦，好啦嘛，我没有你才这么笨去相信他。美女啊，才是他再生父母。我们俩画的出来的彩虹铃，彩虹铃，嘚儿呀嘚郎有情，嘚儿呀嘚没有。看着我的眼睛，怎么？看啊，来，有没有感觉？好痒啊！认真一点，如果没有感觉的话，就证明我们没有缘分。有没有感觉？有一点点。有一点点，那就对了。我送一样东西给你，看。哇哦，喜欢吗？他会卖手表，也很漂亮。来，有没有听到那个滴答滴答滴答的声音？这就是我心跳的声音了。我已经把我的心交了给你，恨你，I love you。你在说什么？英语就是我爱你的意思啊。这要怎么讲？对了，对了。铃还没踩完呢。踩完铃还没有求签啊？求签？姻缘签啊！啊！
讨厌。肉麻嘞，去吃宵夜吧。吃宵夜，好，吃宵夜，吃宵夜。你们在外面等我。好，上洗手间，好，顺便换件衣服。好，等我啊。好，Honey, I love you。你呀，简直太过分！只要会动的东西你都不放过啊！谁碰到美女会动心吗？赛门怎么样啊？啊！哎呀，你那么认真，逢场作戏吗？逢场作戏，逢场作戏，作戏。可不能对不起赛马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当真？当真。当然。做梦。就是说了，你斗鸡啊！提醒他吧。当妈呀！你那么耍姑嘛，你忍不住风流忘少年嘛，对不对？哦。喂，这么久都还没出来。喂，那个兰兰会不会耍你不来啊？不会的，说不定啊，吃完夜宵之后，他就会和我一起去。喂，妈，你千万可不能对不起。你紧张什么嘛？真是的。嗨，伟哥，什么时候出来的啊？好像应该是我问你才对。问我？你是怎么上来的？井底下好玩吗？你在说笑吧？很好笑吗？我就打到你笑！哎，不要我！不跑！哇！哎呀，不要啊！哪里？又要插我！你啊！这什么来的啊？酒瓶啊！好啊！大哥，你没事吧？大哥，硬嘞，伟哥硬嘞！大哥，伟哥，会死吧？啊！哎，大哥，哎呀，现在该怎么办？你现在杀了人呢，就算不是故意也要坐牢的。不得！哎呀，喂，你别走来走去好不好？我很乱啊！我紧张，不走来走去，我能做什么呢？不是啦，于永克，拿去！表哥，有多远走多远。那钱，最多我这个月不买唱片，不太够用哎。我会给你的啦。患难见真情，抱一抱。哦，我那108朵花，帮我照顾他们啊！你又过来了，别这样说嘛！很脏的，帮我照顾他们啊！来送我了。喂，没跟来啊？我做事你放心，他们跟不到。真的没跟来？喂，干什么？伟哥的人没有跟来，你还哭什么？我是说我那108朵花，我平时那么爱他们，做落难的时候竟然没有一个人来送我。我已经呢替你去找过他们了。哦。而且他们说呢，你死是你的事，千万别牵连他们啊！听到了没有？这些人都是没有良心的，亏你每天在拜他们呢。对，兄弟如手足，女人如衣服，男子汉大丈夫。哎，就是嘛，人拿得起放得下。对了，我替你买了船票了。哎，你有多远就跑多远就行。快走啊！师兄。表哥，救主，我只是过。少年有什么梦？是我们这帮兄弟。阿玛，如果你再不跟我说话的话，就没机会了。因为我要离开这里一阵子，这时间可长
鹅短，想骗我跟你说话？是真的，我真的要离开这里耶。走了最好别回来。不，为了你，龙潭虎穴，上刀山下油锅，我游泳功还是会回来的。真的吗？为了表示对你的感情不变，我有样东西要送给你。桃花卖手表，这只手表，你听，那个滴答滴答的声音，就是我心跳的声音。因为我已经把我的心交了给你。哼，一只手表就要我原谅你？呀！哎呀！哎呦！哎呀！哎呀！没事吧，阿兰？现在几点了啊？哎呀，我赶不及了，我得走了。你要保重你自己啊！再见。讲得好像真的一样。二师兄。你怎么打扮的比我更像在逃亡嘛？脸又被烫伤了。逃亡呢，还是神秘一点好？说的是，今朝一别，不知道我们何年何月才能够再相见。拜托，以后烧菜的时候不要再被烫伤了，好不好？走吧。哎呀，都说不用送了。别客气了啊。郑重，郑重！哇，郑重哎！今天帮我照顾妈妈啊！一定要帮我照顾她啊！放心吧，我会的。帮我照顾她。嗨。唉。看来这世界上没有人逃亡逃得像我这么 handsome。不介意我坐在你的旁边吧？不介意，不介意啊。好。你上哪儿？我回马六甲看我爸爸。你呢？我也是上马六甲，上马六甲。那么我们是同路人啊？对呀，反正是避风头，不一定要回婆罗洲。马六甲一样可以躲的，看来这一次的旅途不会寂寞了。哎，要开饭了，阿富跑到哪里去啊？啊？是啊，阿富怎么一整天也不见人影啊？我们都没有看到他。是啊，没有看到，没有看到。昨天他不是跟你们到大世界去听歌吗？有没？没有，没有。有。干嘛打这么大脾气啊？阿富只是好玩点啊。不是的，我老是算错账。不算了，来吃饭，先吃饭。这个游泳裤也真是的，我想啊，他一定是去玩女人，忘了回家啦。其实不是的，游泳裤不是玩女人，他没事。是啊，他没事啊。阿爸妈吃饭。各位聽眾，現在報告新聞，即將在往婆羅洲嘅總者到新加坡海峽我哋大荒人定幕，傳中人無一聲慌。由日本最大工廠組成嘅家庭電器調車團，一行七人，到最尾就飛機抵達。目的個考察東南亞及地區婆羅洲及家庭電器。人人想過好光明，家家有本難念的經，有幾對好夫妻呀，有幾個好家庭。人人想過好光明，家家有本難念的經，有的是沒金錢呀，有的是沒感情。無錢有感情，窮有窮開心，有錢沒感情呀，富有富傷心。男的有錢又有情，有的是保暖有司
做